该把无奈沉入心，这是生活的哲理。不能舍弃别人都有的，便得不到别人都没有的。会生活的人，失去的多，得到的更多，这是生活的固执。能把心割碎，分赠给他人，你会赢得更多的朋友。多一个朋友，多一个世界。蓦然回首，你已不是孤寂的独行人。不要一定让生活跌宕波澜，要知道平静无奇才是生活的真谛。唯有踏踏实实走进生活的人，才能真正品味生活的真谛。不要怕贫穷，要做流浪的吉普赛人，即使一无所有，也要永远歌唱。生活的每一个年轮都交织着悲愁喜乐，珍藏希望，热爱生活的人将永远得到生活的